那么Trace与其他系统化创新的差异有3个差异。第一个呢，其他创新工具范围各有局限。我过去研究发现了大概差不多有200个工具，我们可以称为叫系统化创新。但是呢，它们都是有局限的，也就是属于哪一类型的工具应用在哪一个方面，应用在不同方面呢是很困难的，有的甚至没办法的。所以它们是范围有局限的，确实不一样。它是基于哲理的，等一下我又跟大家说明这个确实哲理。那么因为它基于哲理，它的用途非常广泛。那比如说我来讲说其他系统创新的工具，比如说设计思维，这个是非常热门，很多人知道的。那么它是以同理心，从客户的角度来对产品的需求，找到许多客户没有说出来的细微需求，尤其是无形的叫 intangible 的需求，然后走一般的产品开发流程。但是呢，它是找到新的机会，但是在设计的过程，最后呢，它的内容要产生呢，也是要靠自己的经验或随机的思维，它没有系统化的方法来攻坚客服实际上应用的执行方法。然后第二个就是他找到的创新机会都属于这个产业类的改善机会，没有无法辨识到跨产业或不同类型产品的创新机会，而且它的改善，各位如果有去设计的话，都会知道它是属于比较小的改善。然后另一点是，它不适合于解决工程技术问题。那比如说 De Bono 的6点思考帽，它是强迫大家从6个不同的角度来看同一个问题，从正面啊、反面啊、情感啊等等等等。那这样免落于个人先入为主的偏见，那是很有用的，但是它适用于开会的讨论、做决策前面分析，它也不适合于解决工程问题。那这个是都有很狭隘的应用的范围。第二个就是说，比如说水平思考法，它是通过非传统的方法，或是关注于通常被逻辑思维所忽略因素来寻求解决的方法。基本上它是一个 random innovation， 它是一个比较有系统的 process 来做 random innovation， 它是跳跃式，强调跳跃性的思考，不落于一般逻辑思维。那么它也是一样，适用于产生许多创意小点子。那比较复杂的问题不适合于利用这个水平思考法，所以它也不适宜解决工程问题。这是水平思考法。再过来奔驰法 Scamper 呢，它这7个字是代表7个思维， S 代表 substitute 取代， C 代表 combine 结合， A 代表 adapt 适应， M 代表修改 modify， P 代表 put to other use 就是放到别处去应用， E 代表消除 eliminate， R 代表 reverse 相运作。那么它事实上是可以解决工程技术问题的，但是事实上它只有几个简单的套路。那么基本上 Trace 里面的内容已经这些方面通通有了，只不过它并没有把它呈现出来。Scamper 这样的字眼比较容易记而已。那还有很多其他小工具，都是产生创意的方法，比如说金鱼法什么这些东西都是一样，它就是产生创意的小方法，但是对于比较复杂的事情，事实上是不适宜解决工程问题的。这是第一个不一样的地方。其他工具都是有各自的领域的小问题、小范围。第二个呢，我发觉到呢，大多数的其他工具，它是用在于焦点在于发掘问题，找到潜在需求。但是你真正要攻克那个难关，要去执行它的时候，要去设计执行它的时候呢，它并没有真正的系统性方法。比如说 design thinking， 最后你想到这个方法怎么执行呢？还是大家拍脑袋嘛 ，random innovation。所以基本上绝大多数呢，在执行的方法方面呢，它是没有系统性的东西，它只不过是发掘机会、发掘潜在需求方向而已。所以换句话说呢，就是大多数的是在命题方面，就是说我要做什么事情，这个命题方面有帮助。但在解题怎么去执行这个创新呢？事实上大多数是没有的。各位如果去研究各个方法，你就会发现是这样的。唯有 Trace 在命题跟解题方面都会有的，这是第二个不一样的地方。第三个就是呢 ，Trace 以外的其他系统化创新工具，
它们之间没有纵向。所谓纵向，就是1+1大于2。Trees 呢，它是一套工具，它有很多工具，它们之间有互相支援。可是其他工具就各自独立一个想法，一套想法，那另外一个又是想法，彼此之间呢，并没有互相支援的一个纵向。